将200克铝热剂倒在玻璃上，中间插上引线与镁条组成的导火结构，将其点燃后，几秒钟的时间，铝热剂堆便开始剧烈燃烧，释放出耀眼的亮光，产生的热量瞬间使底下的3层玻璃炸裂。如果将铝热实验放在一个铁桶中进行，熔点接近1600摄氏度的铁皮更是被直接融化，不用电也能产生上千度高温。铝热反应的原理是什么？从概念来讲，铝热反应指的是铝热剂在高温条件下发生剧烈反应，并放出大量热的一种化学过程。其中铝热剂是单质铝与金属氧化物的混合物，这里的氧化物可以是3氧化2铁、4氧化3铁、3氧化2铬或者5氧化2钒等。常用的主要是外表呈红色的氧化铁粉末，它与铝粉混合燃烧后会发生氧化还原反应，使氧化铁中的铁单质被还原出来，其化学方程式表示为铝加氧化铁生成氧化铝加铁。在这个过程中，反应所生成的氧化铝生成含极低，仅为-1645摩尔每千焦，而生成含负值越大，该物质键能越大，对热越稳定，放出的能量也就会越多，于是能产生3000摄氏度左右的高温。这个温度便可以使还原出来的铁单质以液态熔融状态出现。基于这一特点，铝热反应常被应用在铁轨焊接方面，也就是铝热焊。如何用铝热焊焊接铁轨呢？简单来说，铝热焊是焊接与铸造工艺的结合。当铁轨需要进行局部焊接时，工人会用氧气乙炔切割枪将要焊接部位切割下来，水平对比距离后，放上内部呈弓字形铁轨截面的模具，两边夹紧，并在周围缝隙处涂抹胶结砂以作密封，防止焊接过程中呈熔融状态的铁汁从缝隙中流出。接着用火焰枪加热铁轨的焊接部位，直至发红，以减少工件与焊剂之间的温度差。然后把混有铝粉、钢粉和氧化铁的成品铝热剂倒在干锅容器中，放置于模具上方，盖上盖子，插入点燃的镁条，在铝热反应的作用下产生3500摄氏度的高温，使铁单质融化，从底部洞口流入铁轨之间。之后拆掉模具，敲掉多余的部分，在焊接处打磨平整即可。最后，除了焊接铁轨，铝热反应的另一种应用是铝热弹。2022年12月，俄罗斯就使用了铝热弹，对乌克兰在顿涅茨克南部弗勒达地区的阵地发起了突袭。爆炸产生的火花在空中形成一团团死亡烟花。与白磷弹、凝固汽油燃烧弹一样，铝热弹也属于燃烧弹的一种，但与白磷弹、汽油燃烧弹生成的1000或800摄氏度不同，铝热弹在空中燃烧时能产生3000度的高温。这种物质落到地面上后，几秒钟就能烧穿几厘米厚的钢板，对坦克、装甲车等具有极强的破坏性，所到之处可以说是寸草不生，除非躲在地下工事或不易燃、耐高温的可靠建筑中，否则根本无法抵御。